新来的一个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标股新天地，我是陈远进。很快的一个礼拜的一个时间又过去了。那么今天真的是令人非常的一个开心，因为我们的海角七号阿嘎今天持续大涨再创新高，真的是太棒了。那么虽然大盘指数在这个地方会有压力我昨天在 Line 上或者是在节目上我也跟大家说过了在静观情却以及现在你可以看到每天的量都顶多是在1100-1200的一个出头，所以短线来到11186点的时候，来到这个地方当然对那些的一个中大型股相对压力会比较重所以你可以看到今天的一个台积电今天就开始怎么样开始掉下来因此我们在昨天的一个时候，我们为什么在9:04的一个时候，我们要带着我们的一个小威力群组的会员反手避险放空下来 ，bingo 你可以发现到从昨天11186然后到今天的一个这样，今天的一个下杀来到10987点，这样短短两天的一个时间拉回将近多少？将近200点昨天我们再添一胜，今天再添一胜。那么虽然指数来到这个地方可能 maybe 会有拉回但是如果说有拉回，我相信大家其实你也并不需要太过担心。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各位亲爱投资朋友你可以看到大盘拉回其实是蛮正常的现象那么因为现在的量都不够嘛所以对中大型股的一个拉抬相对比较不利但是你可以看到现在的一个十日线月线这些都怎样，都已经翻转上来那季线也紧接着要翻转上来所以这些对于整个的一个下档都可以提防怎么样强而有力的一个这样有力的一个支撑。而且在下杀拉回的一个过程当中你可以看到仍然有许许多多的一个这样中小型股开始怎么样活蹦乱跳上来。我昨天就跟大家说过了那包括我们的一个阿嘎今天也大涨的一个上来，还有之前跟大家分享的一个三倍德，你看今天也强能大涨上来甚至今天有很多的一个股票今天亮灯这个涨停板上市柜公司大涨将近半根涨停板以上的将近有多少，将近50价那包括 OTC 的一个柜买指数那基期相对比较低，所以市场资金自己会找方向所以这样的一个行情就如同我所言的你不用担心这个指数会有什么会有的一个重挫大跌这样的一个危机。下礼拜整个的一个大盘指数就是10900-11200点就会在这个地方高档呈现高档区间震荡那么接下来就是看什么中小型转机股的一个表现我相信我在这个地方都写得很清楚，在昨天的一个时候老师特别在首页上的一个文章里面也跟大家说得很详细。如果你今天是我们的一个标股新天地 LINE 的这个粉丝好友，我相信对今天盘市早盘这样的一个开低下杀我相信你就不会大惊小怪因为一切都在怎么样我们的一个掌握之中但是重点还是在哪边，重点还是在个股你要能够买对股票为什么我说接下来的一个行情会越来越加精彩那么这样的一个精彩的一个好戏只要你能够掌握的话，我可以告诉你从现在到年底之前哇将有怎么样数不完的一个钞票等着大家一起来大赚所以在今天的一个周末假期的一个前夕那么老师也特别精心准备了一份资料就是金价和股票100分的一个好股票与大户同行同板价的标股的个股研究报告要跟所有的一个这样好友们一同来做分享那如果说你想要把握下周以及接下来的一个大好的一个行情，很简单你赶快加入我们的一个标股训练内那样的线上直接索取那么你很快的就可以拿到这一份的一个这样金标股金价后股票资料那这一份的一个这样这一份的一个资料我们是有限量的，那么也是希望大家能够怎么样趁着这一波的一个行情赶快好好来怎么样好好来做把握那么怎么样来怎么样掌握更多的一个好机会就像在过去这一段的一个时间以来你可以看到老师跟大家所分享的股票，不论是泰鼎 KY 4927的一个泰鼎，你可以看到当时老师跟大家分享的时候他当时在多少，当时还在二字头7月11号你可以看到7月11号我们带会员朋友锁定的一个泰鼎 KY 当时在二字头，然后现在来到多少，来到三字头，又快到什么
要快到四字头四个铜板啦、啊。你可以看到、啊、光是这样啊，才多久的时间，不到两个月的时间啊，价差就已经达到48%，将近多少，将近五成。我相信你都看到了，哦，你都见证到了，也应该都赚得非常的一个开心。包括的一个涨华新科也是一样啊，你可以看到这档的一个股票啊，当时候啊8月14号下杀拉回来到234的一个时候，我问你市场上谁敢买，哦，现在大涨上来，每个人也都告诉你，哇，被动元件华新科很好，当然我也知道，但是问题是8月14号谁敢买，为什么我们敢，证据理由都在这个地方啊，证据理由都在这个地方啊，哦，眼见为凭啊，哦，这就是我们跟其他专家的一个怎样不一样的一个地方嘛，哦，你看我们又买在怎么样，买在几乎最低点上，买进之后，然后8月16号涨停板大涨上来，开心获利出一半，然后尾盘杀下来，再怎么样，再买回来，哦，你可以看到啊，简直是怎么样，简直是神的操作啊！为什么我们能够掌握，哦，就是因为我们知道现阶段他大户在想什么，你看买回来又马上拉上来，哦，拉上来之后，然后隔天呢，开高，哦，开心获利出一单，哦，获利出掉之后，马上下杀拉回来之后，第四趟啊，哦，269再度的一个出手，我相信这些我老师都事先讲在前面，啊，在那的上也跟大家做分享哈，哦。那紧接着啊，27号亮灯的一个涨停板，哦，再来礼拜二的一个时候啊，开高上来，我们再顺势怎么样，开心获利换口袋，这样一档的一个股票，哦，四趟累计的价差达到多少？124.5块。哦，你想想看，如果说你今天站着不动的话，哦，你套在高点上，哦，套在不论你是套在400多啊、300多啊、啊400或370、380，你看现在啊，你等于是还在讲解它，哦，那种心情是会怎样，很不准。但是如果说透过我们这样的一个价差的一个操作，市场累计的一个价差达到多少？ 124.5。啊，那么相信过去啊，你纵使你被套牢了，你损失了是不是很快就能够赚回来？这就是我们带会员朋友的一个操作方式啊，不仅破段要赚，短线更要赚啊，而且更漂亮的是什么？今天第五趟我们再度出手，今天我们要几乎买在怎么样最低点上？为什么今天老师还要再出手？哦，你可以看到哈，量缩价稳，而且守住在十日线、月线之上哦，而且现在的一个怎样啊？外资法人也陆续的一个怎样的一个回补？那你想想看哦，哦，目前就带一根的一个这样放量中长红拉上去的话，哇，那个后面真的是不得了哦，不得了哦。那包括的一个这样，包括的一个过去也是一样哦。你可以看到啊，很多的一个被动元件的一个股票，一档接着一档怎样陆续的一个转强上来，甚至蜜旺石也是一样哈，哦，也都是陆续的一个这样，陆续的一个转强上来哦。那这都是哦，你可以看到老师都是这样啊，直接大方无私啊，哦，就公开跟大家怎么样？哦，公开跟大家做分享啦齁，哦。那我相信大家也都是应该有目共睹，也应该都能够感受到老师的用心，哦，老师专业的一个实力跟本事。哦，那么除了被动元件之外，包括的一个这样老师跟大家分享的一个三倍德，你可以看到齁，哦。哦，老师讲在前面事先跟大家做分享，你看这样一波大涨上来。而且老师还提醒提醒你嘛齁。哦，我高啊嘛，三千啊嘛，三千啊，哦，超过了我高啊哈，哦。那么包括的一个成绩也是一样，昨天大涨上来，我也告诉大家不要再追了哈，哦。二度分享哈，哦，这样也都是超过多少？超过三成哈，哦。那包括的一个这样，包括的一个铜板价的一个标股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建龙也是一样哈，哦。那这样一波的一个大涨上来，都达到多少？都达到两成，哦，那是不是当当股票都让大家可以怎么样赚得非常的一个开心哈，哦？那甚至今天更令人开心的就是什么？我们的一个海角七号的一个阿嘎。哦，你可以看到阿嘎这档的一个股票，我们28号带会员朋友开始全新锁定布局的一个股票，与大户同行海角七号，全新锁定之后马上怎么样，马上拉上来、哦，马上拉上来，哦，拉上来之后你可以看到，哦，你可以看到今天持续的一个怎样，哦，29号锁定，哦，那今天31号，哦，持续强行上涨再创新高，哦，你可以看到它目前离美股的净值啊，在昨天之前离美股的净值还有将近五成，到今天为止啊，啊，哦，你可以看到今天尾盘几乎收在怎么样最高点上，啊，哦，我们又赢在起跑点上，啊，哦，价差已经快怎么样，啊，哦，已经快达到一成了哈，哦。那么你现在离净值还有多少？还有四成多，还有四成多，所以你现在都还来得及啊！特别是啊，这样的一个行情，中小型转机股的一个机会又来了，那么这样的一个机会，你怎么样来把握啊？来，老师想了又想，我觉得现在如果说要能够对大家，带来更大的一个帮助，
掌握更多的一个好机会啊，因为我想很多的一个投资朋友 maybe 像国巨一张要将近70万，有的人可能说，哎，老师这股票可能发贵啊，看我发小的不哦，那么老师想有哦，现在尤其现在的一个这样中小型股的一个机会又来了哈、哦，那当然有很多的一个同板的一个好股票啊、哦，那么过去啊被怎么样啊被市场遗忘，被错杀，严重超跌哦，那么现在哦有些股票开始怎么样哦有机会否极泰来哦，所以老师也帮大家精心准备了这一份的资料哦，也是希望能够帮各位帮你把过去所失去的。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可以帮你把它怎么样啊赚回来。好，如果你不是我们会员的话，不是我们粉丝的一个好友们的话，好，那么你过去啊不管你的操作如何，如果你过去你操作不顺，你失去了没有关系。老师今天在周末假期前期特别准备这一份金价后股票100分的好股票啊，与大户同行同板价的一个标股啊，让你可以从什么呀一个同板变成两个铜板，两个铜板变成四个铜板，四个铜板变成八个铜板，甚至还可以变成什么？看有没有机会成为百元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热潮。哦，那这就是老师的一个用心。哦，那么也是希望透过这一份呢、啊、的一个资料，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好友们。哦，那你也放心。哦，我们这一份的一个资料股票并不多。啊、哦，不会像有些的一个专家啊、哦，可能给你一二十档的一个股票。我觉得那个没有意思啦、哦、你会发现老师给大家的都是精挑细选、哦、精挑细选、哦、就升档就升档、哦、不用多，我曾经说过嘛，能够让你啊开心赚钱的股票不用多嘛，对吧，只要一档股票你做好做满就够了。所以在今天周末假期前夕，老师特别精心准备这一份与大户同行同板价标股的个股研究报告，要免费跟所有的一个好友们一起来做分享。那么要如何来拥有这一份的一个资料呢？很简单，来，你今天你只要加入我们的一个 Line and GOLD99 and GOLD99 哦，你只要加入我们的一个这样标股新天地的一个 Line， 加入之后成为我们的一个好朋友，然后在线上登记索取，那么你很快的你就能够啊拥有这一份啊与大户同行标股同板价标股的个股研究报告了哦。那么如果说你不晓得怎么来做加入的话也没有关系，你直接拨打这个电话23219933 23219933，我们线上都有专人啊会来为各位做服务。所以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下礼拜同一时间再会咯，拜拜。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